4月1号开始，就是5天的清明连假。台南市议员郭信良因为看到最近高丽菜的价格一直落，有的农民买无到工钱，因此就开放民众自行来采买。对此，议员结合真侪企业，包括统亚电子科技、绿可建设、加富力卫星电视台以及登陆爱心花，共同采买3万斤的高丽菜。31号下午，公布伫个郭信良议员安明路甲安富街2家服务处联合发送。大家也非常的踊跃，来促销，也赠给大家过个清明节，大家很捧场，大家来吃高丽菜，对身体很健康，多吃蔬菜一定是好的包括同雅、吴世琼，还有我们的富力电视台，一起登录爱心会，一起来做这个活动，希望能这样的活动呢，能够让大家多多发爱心，一方面帮助农民，一方面受惠所有的市民。虽然发送的时间是下午4点开始，不过时间未到，现场就排满人潮。议员为了体谅一寡弱势坐轮椅的民众，提前发送。不管是大人、囡仔、坐轮椅或者是塞轮椅的，每人1粒高丽菜。现场嘛有真侪妈妈伫个接完小朋友放学，嘛前来领取。刚好应时应节啊，我们刚好要包春卷，刚好可以派得上，刚好也可以这样子是。不错的一个举动，这样子啊。现在刚好小孩放学了吗？对，没有，他刚好下午没课。对。对，我们也是住附近而已。谢谢你啊。今天刚好有休假，刚好可以一起来领，对，就一起同乐一下。谢谢。5天的连假，因为拄好是清明，议员表示清明润饼包高丽菜拄好到时，因此趁着清明连假进前来发送。3万斤的高丽菜，伫个大约点外钟的时间，就全部发送完毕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